爱干嘛干嘛，想咋地咋地去。动起来！时间不会瞬间改变天空的颜色，别让我在黑夜看不清方向。有问题了，直接拍桌子，啪走人，就是不怕。一二三，别怕。叫见机行事风格，给李鹏伴奏，这安排一段后。漂亮的帅哥，你可以和他们随便的聊天，想要带走，要靠你自己，也可以在那儿玩的高兴，听你自己喜欢的音乐。在访问的现场想干嘛干嘛。法国已经达成了我们自己的梦想，我们希望能带给我们的歌迷更好的作品。我应该把握时代的节拍，不应该制造更多的意外，唱出那些不再感动的歌。法国就牛逼啊，就这么结束。要不要？谢谢。